胡杏儿同老公李成德结咗婚四年，生咗两个可爱嘅仔仔。两岁嘅大仔 Brandon 性格活泼好动，呢日 Brandon 仲同爸爸一起去咗海旁公园玩泡泡枪，非常温馨啊！李成德仲喺网上平台分享 Brandon 嘅相，见到 Brandon 玩到笑晒口咁，鬼咁可爱，相信负责影相嘅应该系妈妈杏儿啦。